看看有没有少东西。没有。只怪当初真的太爱你。罗总，你怎么总是看着这个照片发呆啊？这是我的青梅竹马，后来我们走散了，我一直在找他。总是遥遥无期，爱到最后却化成没有就好，那我先走了。太感谢你了，要不我请你吃个饭吧。没事，不用这么客气。哎，你先别走嘛，我订饭店很快的。放手让你远去，等一下就好了。我们相思相守的甜蜜，忘了我们朝朝暮暮的点滴。如果记上你刚才做好事，钱包落在我这儿，我临时有事不得不离开，这是我的电话，看到的话请你打给我。不能走出回忆，就让我做你的红颜知己。小鱼，他人在哪里啊？他人刚走不久。那他往哪里走了？那边。只怪当初真的太爱你，爱到心碎，爱到无力，想要的幸福总是遥遥无期，爱到最后却化成了泪滴。如果情深做不了你的唯一，就让我放手让你远去。我们相思相守的甜蜜，忘了我们朝朝暮暮的点滴。如果情深做不了你的唯一，就让我在来生的路口等你。如果爱不能走出回忆，就让我做你的红颜知己。你不是？是你又见面了。你饿了吧？这是我早上刚买的，给你。谢谢。你怎么变成这样了？我因为找到工作，钱包也丢了。那你工作找的怎么样了？还没找到。最近面试了很多家公司，不是面试后没信息，就是竞争人太多。那你可以上五八同城，工作超多。你看，带货主播、外卖员、销售员，这么多月薪八千以上，还有加班补助的工作，划都划不完。太好了，我正愁找不到工作呢。而且打个电话就搞定了，隔天就能上班。找公司的人那么多，你还不赶紧去看看？好，我也赶紧去看看。
马上还能租房，特别便宜。对了，这个给你，算是物归原主了。这个怎么在你手上？那天你抓小偷掉地上，我捡到的。太谢谢你，我正发愁呢，我好多东西都在里面。那行，我就先走了。加油。如果今生做不了你的唯一，你好，我是来面试的。在来生的路口等你。是你？你怎么找到这儿的？哦，我在五八上看到来这上班的。你等我一下。就让我做你的红颜知己。罗总，罗总，什么事啊？这么着急？是周周，周周来了，他在哪里？在办公室。做你的红颜知己。